我养了一只会干活的鸟，不用喂食也不用充电，随便给它一个支点它就能飞。关键它还是一个开瓶器，每个朋友来我家都得研究它，就是玩不够的玩啊！而且它全身都是一个锌合金的材质，拿在手里沉甸甸的，强度也特别高，不变形还不生锈，够我家用100来年了。平时随便把它摆在家里什么地方，就是高级有质感。就用它开的啤酒、饮料什么的，喝着都觉得可有仪式感了。